别透了都，我的妈！兄弟们，棒棒糖！啊！都滚！还有两分钟时间，兄弟们，咱们哥几个最后的时间了，兄弟们。感谢我哥发的福袋，咱们给星宝哥点点关注发的秒包，感谢我哥，给我哥点关注，兄弟们，秒包兄弟们，谢谢哥，谢谢哥，不辛苦不辛苦，正常。感谢我的好大哥蜘蛛侠大哥，不用送这么大的礼物，送棒棒糖。感谢我志在四方大哥66个棒棒糖。啊感谢我念晨哥，念晨哥给我老周送的这么多，咱们给念晨哥小陈点点关注啊，大舅哥你又客气啦、啊五千个了，兄弟们，还有一分钟时间去啪啦，赶志在四方188个棒棒糖义薄云天，发福袋。哎、今天一千还没发出去呢。还有一分钟的时间就到点了，兄弟们，棒棒糖哥几个。次数有没有这一局拉到10点啊，还有一分钟时间，兄弟们，咱们给感谢木门哥，欢迎木门哥，欢迎咱们泰拳大哥，谢谢咱们白菜大哥，还有木门哥，还有咱们比利大哥，还有云吉大哥，给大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还有张万伟大哥，一个都是爱，兄弟们，那一个都是很厉害的，兄弟们，义薄云天，感谢支持两位大哥，侠哥，侠哥，棒棒糖，不要这么大的，哥哥，别刷了，浪费。到点了吗，兄弟们？谢谢哥，兄弟们，谢谢咱宝，谢谢明哥，谢谢哥啊，谢谢咱们家这个我战哥棒一，给我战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自家大哥点点关注，还有胜哥、星宝哥、蜘蛛侠大哥、志在四方、浪子哥、杜树森，还有因你而变三哥、王者天狼、木兰山哥，还有江南大哥，我是谁？一生有你，哎呀，我的宝贝儿，还有兜里有烟，还有下方哥、泡泡龙，还有咱们的火烧火硝、赢度哥、5287、灭哥、宝玉，还有威廉哥、张哥，还有好多兄弟们，哥几个都给他们点点关注，兄弟们辛苦了，兄弟们，还有刚才已经没有念到的兄弟们，送的棒棒糖，辛苦了各位，辛苦了各位，谢谢哥，哎呀。一共打了100个，可以了。啊、太难了。什么太难了？什么太难了？你都好几千了。长得帅太难了，我榜大姐又吃醋了。哎。10000个，我的天哪！啊、我是5831个，就剩下5000个。我不用说了，我最后一名。啊！我都不用看，我跟你说。小陈呢？小达呢？是3061个。小达呢？输了。念成哥的红包，感谢我念成哥的零花钱。输了。哎，我赢了。啊！念成哥给大家发零花钱了，家人们。哎呀！卢老卢错了哥，对。感谢兄弟们义薄云天。谢谢哥，谢谢哥。兄弟们，谢谢你们。没有血条，你看右上角又设了一个心愿啊。永飞哥，出怕雷什么意思？啊，我出怕雷，穷怕了。对。
谢谢您，不用。穷怕雷，头一回，那就是穷怕的意思。这是第二呀。那就是应该是就是有飞哥跟小陈，你们俩是一二，我们俩是三四。讲三四，好，咱们就以才艺为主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我先来吧，要吧。这样啊，先奖励一小段，最后呢，在咱们表演的时候，咱们再给大家表演。谢蜘蛛侠哥，可以吗？好，可以。两位老师都是歌手主播，唱歌的特别好。这样吧，咱就从歌手歌曲里面下刀，就是一人半段，这是一个小奖励。最后呢，再给大家去表演唱歌啊。我奖励小达达。让他给我唱一首，这样吧，唱个好玩的吧，来一个改歌词啊，改歌词这个达达的话改过，咱就是改曲风吧，你用。刚才我改过曲风，我改过曲风，没改过歌词。那好，那太好了，那就给我改个歌词吧。会唱《星语心愿》吗？会呀、啊。哎呀，这首歌一般的女主播她不会唱这首歌，达达是厉害。好，把这首歌的后面两个字改成我的小名。你知道我小名叫飞飞、啊、不是我小名，我在我们堂号里，我排行老二。小名呢，我大哥叫大蛋，我叫二蛋。所以，哎，我们村庄的老爷们都喊我蛋蛋。蛋蛋。对，我后面两个字。我都能想象这个歌改完之后是啥样的，来，给你来一段啊。对，你得改完哦。唱完就知道了，都不许笑啊，不许录屏啊，不知道改歌词的厉害、我是完全给自己挖了一个大坑，扑通就跳进去了，毫不犹豫。给我之前的点关注，装作漠不关心，淡淡哦，不愿想起，淡淡，我都想怪自己没淡淡。心痛的无法，心痛的无法淡淡，找不到你留下的淡淡，不能留。眼睁睁地看着淡淡，却无能为力，任你消失在世界的淡淡。找不到坚强的淡淡，再也感觉不到你的淡淡。我的不能啊！告诉我，星空在哪头？哪里是否有淡淡？有，都有。我的天哪！我这是给八戒代替八戒哥唱的啊！哪都是人。你真的想得出来呀把我唱脸红了，老看了瞎看。那肉肉姐就给八戒唱一个百万个吻吧，那个 kiss 改成么么么么啊，对，么么，那对，哎呦我的妈，哎呀。
我会唱这个歌吗？百万个吻，试个，试一下。你肯定会唱那个歌，老歌了。那个也好听。然后你要这样，你要这样。为你唱个小孩儿。我试一下。小孩是唱的吗？小孩不是生的吗？他懂，他懂。前面不许录屏，刚才录了都给我删了啊！瞎看不看了，我脸红了。对，要这样含情脉脉的，笑岔气了。我想我们确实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心缘分只能留一个吻，我想想你一定百万个来世。哦，妈妈妈，只愿心有一天，我的眼神像一个瞬间划过我心门。哦，妈妈妈，我听到这带劲，有点用劲了，情过你啊，容易窒息。八戒哥，今天是过年。哎呦妈呀，你这带错了吧，这不是那个吧。哎，缺氧。怎么还得需要氧气啊，这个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救护车都来了。救护车来了。搞得人家都不好意思了。导尿管，这到底是干啥用的？八家人说这是导尿管。到我啦，好，二位姑娘的小奖励真的爆笑如雷，公屏上全是大笑的。那开始，小陈一般都会跳舞，今天晚上咱们展现歌喉的时间到了，然后呢我先来啊。好，我先给大伙唱首歌。这首歌呢就是我唱歌其实很少唱的，我今天晚上就为了三位姑娘就来一首吧。哎，每当唱歌的时候我都会想起了一首歌，让我感觉到特别走心的一首歌，这首歌也送给三位姑娘，也送给四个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来。听听他啥歌？听海。不是，打雷了。拯救。是不是拯救？灯火辉煌的时候。有点像。回梦。似梦，似梦，我以为他唱《杀了猪刀》。昨夜我做了一个梦啊，梦儿是那么样的长，梦见了小达达，他来到了我的身旁。轻轻地拉住我的手啊，抚摸着我的脸庞，像洒大的泪水在我的心间流淌。你做噩梦了。哎呀，快提示了，多次涉及低俗话题相关内容被断播。刚才被提示了。谁呀？不知道，我这儿被提示，你们没有吗？没有啊，你可能唱歌的原因。快点，家人们，正能量打一波。官方大人，你别给达达提示啊，对我的朋友啊，好。哎呦我的妈！梦啊，梦儿是正能量刷一波的。梦见了肉肉姐呀。哎呀妈呀，想的还挺多的。他用手呀摸住我的脸啊，让我老住好心酸，像他的泪水
就躺在我的枕边。我算是发现了，他这个心呀，不是肉长的，就是说变就变了，是个猪就那个啥，还花心是吧？昨夜我又做一个梦啊，谢谢。梦啊是那么样的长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梦见了朱小晨呐、啊。他也来到我的身旁，我的妈呀，他这一天搞得有过多少个人啊，上去搂住我的腰啊，哎呀妈呀，搂得过来吗？搂能搂得住吗？那腰大老粗腰的，伤心的泪水呀、啊、模糊了我的双眼。三梦还有一梦，还有一梦。昨夜我做了一个梦啊，这梦也是那么样的长，梦见了三位姑娘啊，她都来到我的身旁。我可不去。老朱的大声的笑啊，最后老朱喜着想尿尿。有人最后我看到床上啊，已经都湿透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床都塌了还上床？老公发现呐、啊，这是一个长长的梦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可能口水都湿透了。叫噩梦，这首歌要叫《高老庄的梦》。是个梦、啊。这个梦叫朱星的梦，就是。老朱心啊，他那个心是横着长的。尿床了，尿床了、嗯啊。来，接下来该谁了？你下一位，我不唱。歇会儿，做梦做累了。我来吧，是唱歌局是吗？那、我来给大家唱一个。哎呀，阿刁。哎呀，哎呀，厉害了。我是舞蹈主播、哎、一般人唱不了这歌呀、啊、直接是有实力的人呀。没事啊，因为我不怕破音，反正破音了我的借口就是我是舞蹈主播。没事，就说是我是八戒的小娘子就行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阿刁住在西藏的某个地方，秃鹫一样栖息在山顶上。好听哎。阿刁大昭寺门前铺满阳光，打一壶天茶我们聊着过往。好听好听好听，那嗓门好高啊。上卓玛刀，灰色帽檐下凹陷的脸颊，你很少说话，简单的回答。明天在哪里？谁会在意你？即使倒在路上，结束放逐困惑。
自由，就像风一样吹过坎坷不平的路途，慢慢的脚步婆娑，慢慢的足迹斑驳，或者一丝痕迹都不留在这里，可我还是不会因为痛放弃希望，受过的伤长成疤，开出无比美丽的花，受过的伤长成疤，开出无比美丽的花。是世界的人啊，没必要在乎真相，命运多舛，痴迷淡然，挥别了青春，数不尽的车站，敢于平凡却不敢平凡的溃败，你是阿刁，你是自由。哇，好厉害啊！命运多舛，痴迷淡然，挥别了青春，数不尽的车站，敢于平凡却不敢平凡的溃败，你是阿刁。好厉害，好厉害！天哪，谢谢，厉害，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这才叫又能唱又能跳啊，能歌善舞，舞蹈能歌善舞，真的是太棒了。嗯、对对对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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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那我唱一首老歌啊，来，好，嗯，好，谢谢啊，感谢大家。对，喜欢的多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关注小陈。谢谢你打，还有这么多姐，谢谢大家。哪有吃醋了、啊？没有，别吃醋。相守，说过的不回头，总想就这样牵你的手，幸福的一直往前走，心里的泪在流，心上的痛依旧，原来你说的最后温柔，是慢慢放开我的都好厉害，爱你那么多啊！送给四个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爱我的多。我懂。谢谢大家。谢谢。
说好的长相守，说过的不回头，总想就这样牵你的手，幸福的一直往前走，心里的泪在流，心上的痛依旧，原来你说的最后温柔是慢慢放开我的手。我爱你那么多，等了你那么久，全部舍得让你难过，笑着说还是朋友。我爱全不舍得让你愧疚，一个人默默承受。好钱，听钱擦眼泪。啊，好专业啊，感觉。我爱。舍得让你难过，笑着说还是朋友。我爱你那么多，好想你能挽留，却不舍得让你愧疚，一个人默默承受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啊！好逑，我的眼泪都出来了。我这歌唱的让我老祝多想找多找几个媳妇啊！太好了，完了，白唱了我。不是，不该说，老祝还是比较富裕。白唱了，我这眼泪也白流了。我说错了，我不自己都给自己唱哭了，我的天哪！啊。我来个战友情吗？好不好？啊，一首驼铃送给大家吧。我比较喜欢唱草原的歌曲。草原有马。一首驼铃送给大家吧。来吧。驼铃，这个好听。我又开始了学马叫。送战友，踏征程，默默无语两眼泪，耳边响起驼铃声，路茫茫，雾蒙蒙，革命生涯常分手，一样分别两两情，战友啊战友，亲爱的弟兄，当心夜半北风寒，一路多保重。是唱完还是唱一段啊？唱完。好，都是整首吧，是吧？好听，好听。世界上最珍贵的应该是战友情啊，超越了友情，超越了爱情。谢谢家人们。哎，
我的战友猴子杀死弟，他都不理我。哎呦你妈！他俩。送战友，他正直，人生道远多艰辛，洒下一路驼铃声，山铁长啊，水纵横，顶风逆水雄心在，不负人民养育心。战友啊战友，情怀的弟兄，带到春风传下去，我们再相逢。好好好好好，好听好听好听，特别好，特别好。你们都是通俗唱法，我一来这个，我感觉我刚刚唱的那个是《爱你那么多》。好听好听好听，一开口我都起鸡皮疙瘩了，你这个声音好特别。咱们喜欢的话，是关注露露姐，还有小达达，还有小春。谢谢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！这一场，大伙都能听到歌曲，听到节目，我也替直播间这些粉丝们感谢三位老师给我们展现这么好听的歌曲，感谢，太好！感谢感谢永飞哥哥数的橘子啊！谢谢八家，太好太好！好的好的好的好，那咱们就走了。好了好了，撤吧撤吧，好嘞，哎，小陈，好，不耽误你，达达，有时间再玩啊，露露姐，有时间再玩，想我来看我啊。好的，知道呢。那我走了啊。好，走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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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人，这叫飞，这叫飞吻，飞吻。哎，不，没有文化真可怕，没有文化真可怕，飞吻都一起摸摸打，得，好听，好听，好听，哦。咱们一边听着欣赏的节目，一边看着多好多好呀，还这个那个的妖怪的，给榜上大哥大姐都点点关注啊，再下一组，哎呀你像我呀，天天我老朱都挺难的啊，我挺难的，这么多美女，这么多姑娘天天等着我，天天等着我，你说这个人怎么着，哎，我现在发现我能 PK 了呀，哎，对，已经过十点了，已经过十点了，我老朱带你们去带你们出去跑去走，好啊。我其实我老朱呀，哎，喜欢的直播节目可多了，有喜欢唱的，喜欢跳的，喜欢说的，喜欢闹的，我还喜欢节目才艺一套接着一套的，你们可别笑啊，走，找几个才艺的主播一起探讨探讨，找几个舞蹈，找几个舞蹈，哎，舞蹈局呀，好，舞蹈就舞蹈。舞蹈就舞蹈，哎，舞蹈，舞蹈就舞蹈，啊。
来了。谁呀？你谁呀？不是，这今天这还怎么这吴莫愁啊？有人，我都莫愁了好多天了，好吗？你是木下吗？不是呀。坏了坏了，好久不见，木下现在也变风格了，那衣服能穿着扣扣，能这样不？这儿没扣子了。嗨，我说呀，这些做衣服的这真好玩，哪里你非得把那些给剪开，让人家泪眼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觉得我比你强点吧，你我连一会儿都不扣呢，好吧？我这人家胖，人家不淌汗不热吗？你这不说倒没事，一说别人都盯着我这看。本来就是，只不过他们不好意思说，我来说而已啦。神闪！这头发怎么又长了？就是做梦梦见你了，然后第二天起来他自己就长长了。可别提做梦了，刚才我做梦唱了一首歌，做梦梦到我尿床，我说尿床了。有人那叫梦吗？那不是真的，你就会尿床吗？哎，那梦做多了不好。好久不见，可曾想我呀？有过。哎呦，我自从这几天我一直都没有开播，一开播这帮妖怪就按着我摩擦，人家盘我，我烦死了，前几天我也没有开播，前几天我去，找了一个大师，然后为你写了一些我想说的话，然后写了一副对联。文化呀，我现在是文化。哎，部下懂英语吗？我要懂英语吗？现在懂英语吗？现在懂点吧。我自从和你这分别一个礼拜左右，我老朱现在都会唱英语歌曲了。那你唱一首。想听吗？想啊。How are you? 能听懂不？第一句。你好吗？看吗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到底是文化，你都听懂了吧？好How are you? S-O-T me you. Ladies and gentlemen, 一身油。听懂了吧？谁当普利斯？谁当普利斯 ？S-I-T me。最后还来个艾拉古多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听懂了，艾拉古道。看到没有？他们光知道笑，还是木下懂我，他能听懂我的英语。你看，How are you？ 对，看，他学会了还，对。哎呦我的妈 ！SITO。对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一身油。啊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and 这个医生哟，对，艾拉古达，对，谁当普利斯 ？S I to me， 最后艾拉还有一个艾拉糊涂，哈，这歌曲唱的，唱的真不错，真的是真不错，真不错，真不错啊，真不错。这几天都去哪了呀？最近我有好多那个就是线下的演出什么的，所以就说直播也没有坚持直播。去演出了，嗯，下回演出你带着我去。行，那我带着你。然后，但是就是一般就是主办方他们都会开一个标间或者大床房。人家是唱歌，你叫我睡觉的啊？不是，我们一般都是要去外地嘛。那这个外地的话，肯定是要解决这个食宿问题，是不是啊？对，食宿得食宿问题得得住宿得安排好住宿。你上台都唱的什么歌呀？上台我一般唱的是老鼠爱大米啊，然后什么跟猪有关的那种歌。下回你唱歌，人家带助理，你上舞台你就牵头猪去。我唱。
那不用不用，下回如果我们俩一起去的话，你背我上台好吗？我哪会背呀、啊？我要碰到这样的好事儿，我老朱就我就喜欢睡觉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不行那不行，下回我都想好了，我给主办方说好了，我们要再演出就要唱《猪腰子》那首歌。那歌唱完之后，那全场尖叫都得哭了，都得。对。咱们出去玩一局呀、啊？行啊，四人吗？你身边有没有特别身边的那些女的特别特别？你老他老说你老那什么？你给我介绍一个，我让我让我的爱刺激他一回。不是，让我刺激一回。行。可以，为什么我听到有回音呢？回音，你听到了没有？让我多说一遍话。那你看看有没有啊、嗯？行。有没有最近有没有认识的新妖怪呀？我不确定啊。哎呦，我最近认识的新妖怪可多了，这帮妖怪比以前都厉害，上来之后给我么么哒，我去。红豆你应该也认识啊。哎，红豆，红豆是我小娘子。给夏夏说几句你学的，你看等会儿啊，回家就摸去吧。懂啥意思不？回家去摸去吧，我喜欢你。对对，看到没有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叫俄语。还有我把你按沟里头，我把你按锅里头，按锅里头。嗯，我找不见，没有合适。我这边最近认识全都是男人。男人呀，男人对我挺相克的，男人都嫉妒我的颜值。对呀，他们后面都挂的什么我爱慕下之类这样的，所以我觉得还是不要让你见了吧。呀，有这样的事儿？老多了，最近一直玩这个。你是不是变心了？没有啊，怎么会变心呢？这没变心呀，他们瞎写胡写的，败坏了咱们俩的名声。那不是最近那个，就是你给我老说那些悄悄话，我不愿意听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看到没有，我老朱的英语现在发挥极致了吧？对，他老给我发情书，就写那些情书，今天白天还给我写了呢。那也是英语，你看那别人看不懂啊。哎，这真没有什么就是合适的女孩子。我给你找一个。当前服务繁忙，二小姐看看在不在？二小姐最近可迷恋我了，老想跟我谈恋爱，我就不同意。我说我很高冷的，我一般的姑娘我都不理，她怕了，怕了。我把你按锅里头。师傅，喂，哎。你是八戒吗？您分开两天就不认得我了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翠兰。我不是翠兰，我是小花呀。小花呀，上次咱俩的事都过去了，还提花呢。那你不是说你爱二小姐的吗？哦，我爱小花，对，小花好。果然，哎，男人都是大猪蹄子。小花，小花，我不喜欢花。你好，小姐姐。你好，二小姐，哎，你好。歌手，都是二小姐，目下都是很厉害的歌手。这一局又是高端局，兄弟们，你就听吧。PK 这个局，说就好玩啊。我再找一个啊，找一个，和他们实力得相同的，得有实力的，我这就和他北风不合适啊。你会唱的，高端曲。这，红豆天天爱我，啊，红豆刚刚没有一天就爱来爱去的，
小姐不是，哎呦我的妈，不是，哎呀，我真的要把你的猪舌头卤了。小姐，我刚才说秃噜嘴了，艾小姐，家们，咱们明天家道菜吃卤猪舌头怎么样？哦，那你俩拉个也行啊。咱们试试拉不拉得了。我先来一点小猪猪。好的好的，又喊我小猪猪。哟。哎，再喊一个，再喊一个，小猪猪，哎呦我的妈，不知道你吃过凉拌猪耳朵没有啊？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拉给他俩唱歌差不多的，要不然的话就不好了，哎。怎么事儿？怎么事儿？试一下你们拉得了。大家们把何冰大哥找回来吧。夏夏，哎，二小姐漂亮不？漂亮。我俩感情可好了。有人，那祝你幸福。啊，但是我心里还有你呢。我都行。哎呀，嗨，大俊 ，How are you? Fine, thank you. I like you. 二小姐，格格老师，木夏老师，哎，格格老师好，晚上好。永飞老师你好，永飞老师你好。我不是老师，我就不上学。那咱们就玩一局欢迎魔镜。行，好。三位都是歌手，我家这帮粉丝就想听歌看才艺，咱们这一局就是玩一个好玩的，可以吗？行。一讲二三四。好。可以吗？可以。讲呢，这三位都是歌曲老师的，大伙都喜欢听歌，就对歌局可以吗？可以。就是第一个唱歌，让这三位去。走着一个内容去唱这个曲风的歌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打个比如说，二姐也是第一名，她要唱《我爱你，爱着你》，我就接上《我爱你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》，最后老朱最后想的还是你，就是那种感觉，哎，啊，怎么样？好，明白。嗯，大概了解。哥，大概了解。吃的什么呀？你猜？给我吃一口啊！你吃勺吧你。好，那就开始吧，二小姐。好，下来吧。哥哥老师，好嘞，好嘞。谁开呀？我开。你开吧。那又是一场高难局，三位老师全是专业的，兄弟们，咱们这就听。可以闭麦了吗？可以了。二小姐。可以了，小猪猪。哥哥老师，夏夏，全闭麦了。我老天爷，自作多情的我还。是的。再次感谢大家。你说我现在什么局不敢当？感谢魔姐送的福袋，福袋，妖怪。啊，你我老朱什么局都敢倒，明星啊，还有歌手，感谢以你而变大哥，还有舞蹈，我老朱我都敢。来吧，兄弟们啊，来，咱们这局呢，就是咱们一起玩，每个人的小花小草，咱们这局以为节目才艺为主，还是老规矩，兄弟们，老规矩。含金量特别高，这一局兄弟们，咱每个人呢，今天晚上好像没有这么讲，兄弟们。哎呦，这个棒棒糖打这些了，是吧？打这些了，兄弟们，那就咱就不干棒棒糖了，兄弟们，咱就那什么，千纸鹤，一人一小鹤，兄弟们，一人一个小鹤，兄弟们。
每个人一个小贺，兄弟们，每人掷杀一个小贺，咱这一局分都是分少，兄弟们开心就好。开始，谢谢五哥，给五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点关注，兄弟们点关注，来，谢谢三宝哥，谢谢冰雨哥，感谢加油三宝，我大哥去拍嘞，谢谢三宝大哥。感谢三宝哥，感谢三宝哥。哎呦，刚才，哎呦，哎呀，看到没有？众人拾得火焰高，就是一。感谢咱们耕田老大哥，谢谢英雄字母大哥，感谢我战哥。就每人一个小，每人一个，每人一个小仙人喝，都是一个大分数。感谢拖拉拖拉，我是谁？明哥，河南建景大哥。是吧？感谢一生中正，谢吃开心有你，感谢为了春天，感谢董爸爸，感谢他们钱辉哥，是吧？破里碎洞不能哈不破，感谢我钱辉哥。哎呀哎呀哎呀，给乾坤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！哎呀哎呀，不、哦，欢迎乾坤哥，给乾坤哥点关注！破嘞破嘞，感谢我龙春兴大哥，谢谢幸福的大哥。一讲二三四，兄弟们，一讲二三四，这一局好玩了，兄弟们啊！谢谢浪哥，谢谢咱们清风筑梦大哥，谢谢咱们郑小，哎呦，郑小饭店，老哥老粉呀、啊，谢谢浪哥，谢谢咱们东哥，谢谢三七大哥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咱们紫檀烈酒大哥，谢谢浪哥，感谢习惯有你大哥，感谢非凡哥，感谢咱们盐城大哥，还有被风城大哥，被陈峰大哥，还有三大皆空蓝蓝大哥，谢谢哥。感谢咱们家幸福俩宝被满福满俩宝大哥天行健，还有简单爱好大哥。谢谢秀秀大哥，谢谢琪琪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开心果，可以来来。过来，谢谢东哥，谢谢开心果大哥，谢谢郑小饭馆。哎呀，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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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。感谢龙顺大哥出破嘞，这才第四名，兄弟们，这一个谢谢咱们家，谢谢咱平平，谢谢新哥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咱森林大哥，谢谢大哥，谢谢一路陪伴，感谢兄弟们。这第一名不好抢的，兄弟们不好抢的，哎呀哎呀，感谢走马霍霍，走马大哥，破嘞！啊哈！感谢走马，哎呀，哎呀，第四名拿下金牌，第四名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上火！洛特哥，哎呀，感谢魔戒大哥，哎呦我的妈，一坤云天，谢哥送的
张建华。二百高堂。行了哥，行了哥，行了哥。哎呀，感谢大哥送的医药费。自己先谢上了是不是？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谢了个寂寞。谢谢哥，谢谢哥，谢谢哥，谢谢哥。行行行行，别等着人笑话。来，谁第一名？那就那咱那咱那我就起个主题，主题，我先起一个主题，然后大家跟着我这个主题唱。哎呀，这感谢这个新歌无情的人，才阿彪，感谢美女，绑起来。这，我的妈呀！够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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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够了！我来说。嗯，医药费真狠。那我来了。来。嗯，好，这首歌的名字叫做《天亮以前说再见》。好。大表哥是美女啊。哦哦，我懂了，谢谢谢谢感谢感谢。水花只能开在雨天，烟花要绽放在黑夜，雪花多舍不得冬天，像我舍不得和你说再见。谎言并不代表欺骗，诺言也不一定兑现，誓言就都留给时间，就请把从前留在今天。天亮以前说再见，笑着泪流满眼，去迎接应该你的更好的明天。昙花若只一现，更要开的耀眼，别回头去拥有属于你更好的世界。天亮以前说再见，让我留在今天，去保护我和你的最好的夏天。情丝若水三千，只取一瓢眷恋，当你来过的季节。对，一首关于回忆的歌。欢迎巨源开泰哥哥，巨源开泰哥，好久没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关于一首回忆的歌，嗯。啊，回忆。好。是我先吗？还是什么？对对对，第二位开始，啊 okay、对对。就是说，必须歌里面必须带的有回忆这个意思是吧？就是差不多，你就随便。对对对，围绕这个意思来一首，差不多就行。来一首我的原唱歌曲《被遗忘的回忆》。好。再见，回忆。回忆，再见吧啊。好。你的气味在房间里散去。好。时间淹没旧时的回忆。你潇洒远去，断了联系。我被陷入寂寞里，听说你在打探我的消息，时间刚把我递上纸鱼，不知是惊喜还是悲剧，一切来得我措手不及。被
都是那么好听耶、哎嗯、我没听太明白，就是要唱什么什么歌曲。没事儿，你唱啥都行，都喜欢听。好，什么主题来着？木下唱的。什么主题啊？什么主题、啊、我刚才唱那首歌叫天亮以前说再见，就是关于回忆的一首歌。哦，关于回忆的，那我唱再回首吧。回忆。那我唱个再回首好了。回忆过去。啊、哦。云遮断归途，再回首，荆棘密布。今夜不会再有难舍的旧梦，曾经与你有的梦，今后要向谁诉说？再回首。背影已远走，再回首，泪眼朦胧，留下你的祝福，寒夜温暖我，不管明天要面对多少伤痛和迷惑，曾经在幽幽暗暗反反复复中追问，才知道平平淡淡从从容容才是真。再回首恍然如梦，再回首我心依旧，只有那无尽的长路伴着我。好，好听。好了。哎呦，这太好了，这个是回。再回首就是在回忆嘛，回忆一个意思。还好，差点没有进入，差了朱压轴。我回忆，我回忆，我来个回心转意吧。这也是回忆的一首歌，这也是。悲伤的歌吧，这个这东西能谢老板，谢谢。感谢二小姐姐的朋友，谢谢大家支持。曾是你陪我度过艰难的那么多天，是你对我说还有牵挂，而我却不懂如何呵护你，爱你却伤了你的心。就在我的心刚要融化的时候，而你却悄悄地离去。我多希望你会心转意，因为我将会把你珍惜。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还有多少泪要流？难道你不知道我对你的爱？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还有多少泪要流？
算你。哦，戏精上身了，真好听。哎呦我的妈，戏精了，鼓掌鼓掌，好听。他就想我想我前妻了。有人，你别干直播了，你去演戏吧你。哎，二小姐，我不是演戏，我唱着唱着就想起我的前妻抛弃我的时候了。你哪个前妻呀？高翠，高翠兰。好，咱们都关注二小姐，还有哥哥老师，还有木夏。谢谢，家宝们点点关注啊，都非常有才。好，嗯，好，好多戏啊。那我就走了。OK， 那我们就吃了，再见。记得想我哦，木夏，还有哥哥老师，二小姐。嗯，好，想你，永远想你。哎，比心比心，哎。哎呦我的妈，唱歌唱歌唱什么歌呀，我一唱歌就难受，我一唱歌就难受，一我指的对。哎呦我的妈，我老朱要唱一首冲动的惩罚送给朋友们，其实我唱歌可难受了，你听你听。感谢大家的关注。那夜我喝醉了，拉着你的手胡乱地说话，只顾着自己心中压抑的想法狂乱的表达，我迷醉的眼睛已看不清你表情，忘记了你当时会又有怎样的反应，我拉着你的手放在我手心，我错误地感觉到你没有生气，所以我以为，感谢我战哥给我战哥点关注，你会明白我的用苦良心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得了吧，得了吧，我不唱了，唱完之后人家又该说我又入。我身高21.7厘米。太难了，太难了！今天晚上失恋第三回了，我太难了。彤彤，我现在的想法真的想给我两个大嘴巴子，一天不哭两回我睡不着觉。他天天失恋，天天。那夜我喝醉了，拉住彤彤的手胡乱地说话，只顾着自己心中压抑的想法狂乱的表达，我迷醉的眼睛已看不清你表情。哎呦咋了吧这个，又失恋了啊？刚才有好几个老替我唱歌，我唱着唱着把人全给唱哭了。那你就整那走心的歌，你大家听进去了那一可问啊，我唱歌走心，我唱歌真走心，又让哪个小姐姐给整失恋了，我知道。我都烦死了，每天都这些妖怪按着我，老是要给我谈恋爱，我都不理他们，我就喜欢彤彤。三个数，三二一，你们情况看彤彤的耳朵马上就红，马上就红。三个数，三二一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那边，那边看到没有？喉咙打红了，兄弟们。彤彤看到我就耳朵就红，心里老惦记着我呢。怎么了？最近好吗？
还不错。人家天天挺想你的，找不着你。他们那样就说说八戒哥说你要连我连不上了，我说你们别搁这块胡闹。我真话真话，找舞蹈局他们跳的都老穿少衣服了，我不喜欢看。我说头弄就头弄来，给他们看看什么叫舞蹈。他们没连着你。下回他们说我就信了，我以为他们上我这孤立回我，我说你们拉倒吧，八戒哥根本就没找我，别回我。真想你，我还能骗你还能咋的呀？你呢？你呢？怎么样？红了吧，红了吧，看到没有？红了吧，我说不信。怎么玩呀，彤彤？怎么玩？要是我们能沿着你的话，我们点啥，你表演啥？好，好，那。可以，那我老朱要是赢了的话，你可否为我唱首感情的歌曲呀，走心的歌？走，行，走心的歌哦，不走心不行哦。嗯，走心的，走心的。你懂什么叫走心吗？就嘎嘎走心，走心。啊，哈哈，嘎嘎走心。好，那咱们俩就开始了。真红了永飞，真红了吧？我能骗你们吗？我头疼，我俩， okay, 我俩来走心，我边走边唱，来一边走一边唱，来，那就走心吧，不是闭麦吧？嘿头疼耳朵，你看他100%红了，刚才没红吗，兄弟们？我耳朵没红，就让他给说红的。我是那种吧，就是我可能不红，然后就是一说这种就红。是我说错是对的吗？红了吧？感谢蓝道哥，给蓝道哥点点关注，谢谢哥。哎呀！感谢布衣哥，感谢布衣哥，布衣哥老是打字失误，哥说欢迎新朋友，哎呦，感谢布衣哥。这样。我给布衣哥整个管理。辛苦了哥，辛苦了布衣哥，辛苦了布衣哥，感谢乾坤哥，欢迎乾坤哥。感谢布衣哥，谢布衣哥，那老还帮我控屏，哎呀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哥啊。阿霞。脸都红了，嘿嘿，你信不信我老朱等会儿把他的脖子也给他说红了、哦。这局兄弟们，哥几个才一局，纯纯的才一局。哎呦，先等我一会儿，先坐旁边等我一会儿。坏了，又来女粉丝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坏了，又来女粉丝了。坏了，这是你送的福袋吗？这个？上面给上面通风的自己送的福袋吗？哎呀，坏了，女粉丝又找上门了。现在，哎呀，坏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坏了！太难了！哎呀！这个我弟弟的飘屏啊，可能是这两天官方的更新啊，两天不能飘，两天的飘屏都不能飘，还有相应哥这两天都不能飘屏，为什么呢？这官方系统的事儿就是维护两个系统管理，不能超飘屏这两天。这一局等会儿呢，兄弟们，咱轻松一回，兄弟们，咱听才艺啥的。起来！哎呀，我会从那拉票，感谢方向哥，给方向哥点过来，兄弟们，哥几个礼物现在都可以。谢谢咱们的红豆子。都可以听了，兄弟们啊，可以。可以听听礼物这一局，兄弟们，哥几个适可而止，不用上那么齐了，兄弟们。小花椒草、棒棒糖就够用，兄弟们啊。感谢。
感谢我战哥，直播间所有兄弟们没有给咱战哥点关注的兄弟们，给咱战哥兄弟们点个关注。咱战哥兄弟们，3325个粉丝兄弟没有给咱战哥点关注的兄弟们，所有兄弟们给我战哥，他就战哥就关注20个人，是我家的一个老粉，15级的一个粉丝，咱兄弟们给我战哥兄弟们点什么关注？二号麦这个，狼道哥大伙可能都认识，兄弟，狼道哥他的名字以前的名字你们都记得，我不能说啊。狼道哥二号麦兄弟，我自己好大哥，狼道哥点点关注。浪子哥，给咱浪子哥兄弟们点上一波关注，还有乾坤哥，还有杜叔孙大哥，还有因你而变，还有家有三宝哥，还有王者天狼山哥，还有易江南，还有走马观花哥几个榜上大哥兄弟们，都点上一波关注，兄弟们点上一波关注哥几个。至于把输赢，咱就是最后一局给大伙展示节目，兄弟们啊，不用等得这么费力啊，咱们每个人小花小草就差不多了，兄弟们啊。啊哎，这猪八戒也能最好。嗯，感谢哥哥的厚爱。谢谢哥哥给我老猪还夸我呢。嗯，人家可是脸皮薄呀。哎，你妖怪。对，小棒棒糖小星星兄弟们就行，别整弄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。啊哈。到底的鸭子又飞了又飞了。哎，天苍苍地茫茫，老猪今天晚上缺个丈母娘，得了吧。哎，太难了，让我老猪彻底这回爱情全都没了。彤彤多好呀，多好，你娶别人的时候你们老让我娶这个，多好呀，你们怎么了？这是，哎呦，你那个别给我抢。有人，哎，整魔了，这是整魔了。哎呦，看到没有，彤彤见我不是动手就是动脚的。上不来气儿，他们应该是刚才听到我说，如果万一我要是能赢八戒哥，我想听八戒哥唱《花轿里的人》，估计他们是想听你唱那歌的。好，那咱得分好角色。小角色呀，我不带，又给我自己又不是不是不带，这《花轿里的人》，你看咱不得走心吗？嗯。走心，这个我给大伙讲一下这里边的内容啊。设定是一对两小无猜的青梅竹马，小时候在一起，到了18、19岁谈婚论嫁的时候，这个另一方女方被她父母逼婚嫁给了一个很有钱的家庭。因为这俩孩子都比较穷，在这个女孩上别人的花轿的时候，这个姑娘对这个男孩子说了一段话，男孩子对女孩子说了一段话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说咱演一定要演像，懂了没有？啥也别说了，我知道，我可以伴舞。对呀，伴舞呢，就现在就是，彤彤演的这个角色就是那个花轿里的新娘子，我就是她，两小无猜的一个从小到大的指腹为婚的另一半。结果他嫁给了别人，这首歌有意思，兄弟们，你听里面的词啊，我希望两个直播间10000多人，兄弟们都听知道这首歌的含义。虽然唱的不好听，看，那，对，有请咱们的女主角小媳妇登场。去玩了。对。他演的是一个花轿里的小媳妇。来，有请今晚的新郎官，不是新郎官，不是我，小姑娘的男朋友登场。快唱吧。来，我好唱，我把重点卸了，我老是卡嘴，既然走心的话，我这首歌一定要唱出让
就是让大家听的就是能听懂这个意思。来，这首歌就送给咱同龄人的朋友，也送给咱们家的朋友们。事情发生在80年代，大山里。80年代的陕北，还笼罩着一层封建的迷雾。姑娘小伙都深爱着对方，但青梅竹马往往不能相守到老。看着心上人一步步走远，这一辈子真的要留下遗憾吗？彤彤，你还记得吗？这个山头你还记得吗？引擎的队伍绕过了那道壕梁，唢呐声声吹得满故乡。花轿里的彤彤抬头往外望，我站在咱俩相识的那地方。殷勤的队伍翻过了一道道梁，锣鼓声声敲在我心上。花轿里的你啊，可曾想，站在梁上的人儿痛断了肠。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哎嘿嘿。一道道的沟沟，一道道梁，曲曲弯弯咋就这么长。我还站在那道梁上，泪珠儿湿透了哥的衣裳。还记得这个大山吗？还记得这个夏天吗？彤彤，我希望你幸福。殷勤的队伍翻过了一道道梁，锣鼓声声敲在我心上。花轿里的你啊，可曾想，站在梁上的人儿痛断了肠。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哎嘿嘿。一道道的沟沟，哦，一道道梁，曲曲弯弯咋就这么长。我还站在那道梁上，泪珠儿湿透了哥的衣裳。一道道的沟沟，哦，一道道梁，曲曲弯弯咋就这么长。我还站在那道梁上，泪珠儿湿透了哥的衣裳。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啊哈嘿，哎嘿嘿。
拉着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抽过去吧，这个。唱的好听，好听。我一唱这歌，我就想起了前妻。我大喊一声：“八戒，你走好！”干哈呀？送走我呀？你怎么走好？然后呢，就是彤彤呢，是我这是最早的一批这帮朋友，真好。你像我们呢，结识新朋友，不忘老朋友。你像，彤彤啊，每次我俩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喜笑颜开嘛。像以前彤彤就可能说自己玩跳舞，他就很少有笑容。你看这一玩，公屏上对方有的时候经常出画面就笑的画面，因为一起玩有意思。你看彤彤。虽然我俩呢没有见过面，我觉得我俩就属于认识了好多年一样，就特别亲切的话，缘分嘛，就是性格怎么说呢？时代人居然找时代人，我俩性格差不多。我跟八戒哥一连，我俩在直播间就是属于用他们的话说，就是歌舞升平。感谢我们小灰灰，谢灰哥。就在以前的时候吧，彤彤我一连麦，我一调戏他，他脸刷就红，别说耳朵红，脸上脖子都红。现在耳朵红，就为什么？不是说就是，这就是一种方式嘛。猪八戒他本来就是色，彤彤呢本来就是，我就调戏他嘛。自己还好意思说，你自己也好意思说。你看，彤彤现在一直在装什么？他装放松，其实彤彤心里可紧张了。你好好的，彤彤，你好好的可以吗？我好好的呀。我好好的了，我没有跟你，好像就是八戒哥刚来抖音的时候我们就认识了，是不是八戒哥？对，绝对不会画坑，你放心嘛。聊天就是那来的时候我认识好几个，就是挺好的，不是说人家长得漂亮的时候夸人好，那时候关系真挺好，还教我好多好多。其实这帮妹子呢都现实中都喊我哥，演猪八戒的时候你必须得调戏调侃，不调侃的话就没啥意思了。所以说彤彤也能比以前好得多。以前一头彤彤说：“飞哥，你别这样，或者我家粉丝受不了。”我说：“彤彤，你听我的，大伙儿会开心的，因为粉丝个别有一两个不得劲儿的话，后期的话，大伙都喜欢看你。咱留的是大众群体，让粉丝们都看得舒服。”彤彤才明白，对，飞哥说的对。就所以说，女孩子直播呢，有的会和我连麦，会有那种啊，对方的这主播怎么这么这话也干啊？我是猪八戒啊，调侃的时候就那样。其实我心里有好多话想给彤彤说，想可以给人跟你说了。其实我们看到八戒哥在抖音越来越好，我们也挺开心的。说实话，八戒哥越来越好。感谢了。而且你们的八家兄弟真的就跟八戒哥似的，用东北话说特别讲究，贼讲究。我到现在都记着那次八戒哥让八家人过来给我点赞，真的给我感动坏了。哎呀，自己朋友，真是。抖音呢，最缺抖音这个平台最大的东西就是情谊，有情有义。哪怕这个人才艺多少，这是小事，最主要的是能让兄弟们看的就真实，不虚假。你看咱们给彤彤聊天的时候，你调侃他的时候，你们谁都按不住我，你就是来官方按着我不让我调侃，都没有用，我就得调侃。为什么？我直播效果，直播需要。你要做人的时候，人家姑娘给咱一声一哥喊咱们，咱再给人调戏，那是你这人纯纯属于你并那个什么流氓，这是实话，兄弟们。人家我说彤彤，你真的为什么？彤彤，我之前问你个事，彤彤啊，你回答我，为什么你的耳朵一看到我就红呢？我不是看你红，我是耳朵不自觉的说点啥就红了。撒谎，我连你不是那个耳朵红的开关。我连你的时候你就没红。跳舞热的，那是热的。有的时候吧，就有的时候八家人也会来我直播间，就可能八戒哥人气特别高的时候，他们就说连八戒哥，然后我就会说，就是八戒哥也需要多交一些朋友。然后，但是就是几天不连了，怎么都得连着见一次。就我跟八戒哥，我俩可能好几天不连了，但是怎么的，我俩都得连一次见你。对对，东北女孩放得开，真事儿。不是说人家性格，人家性格放得开，人家敢跟你处，真是真朋友。我有好多东北的，姑娘朋友，还有男的都挺好，就是讲话老实在了，就是一招见血，不跟你拖泥带水的那种，就特别好。对，
我就这性格。嗯，就像彤彤一样，你说他耳朵撕拉就红了，他就妈你看。对，猪八戒亲他。这话题翻篇啊！猪八戒亲他的时候，他喜欢转眼翻眼背眼，你还会吗？啊，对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兄弟，开玩笑，兄弟们啊！我服你了，我真是服你了，我说不过他。没有，咱们呢关注彤彤兄弟们，我的好朋友，与没有事儿啥都行，有事的话你说话啊，彤彤。好了，不跟你客气。我听说你现在你也学喊麦了，现在。来。咱们先听一段啊。给个喊一个来。来。不是我的喊麦吧，因为他们的话说就是感觉像一汤清水，一个线没有音调。你别喊那个啊！哦，我的小宝贝儿啊，咱俩是一对。那个你先别喊啊，不适合你。那个真不适合你。那个，我要摸摸踹。你笨，寻思、啊、我的性格，我要喊，我能喊那个吗？那天晚上有个姑娘给喊麦，喊的家里的床大不大，一个人睡怕不怕？我嘎，我给他关了。哎呦我干啥玩意儿？你这是什么麦喊的让我？烦死了吧！我气死我这关了呢。哦，我那喊麦那叫，我好像给你喊过。哟，等一下子，等一下。你看，你必须得把衣服披上，遮掩他的脖子，他的脖子会红。感谢我，哎呀，感谢我丁哥啊。看到没有？有没有我的范儿，兄弟们？送给大家刀山火海。刀怒斩雪，一雕山，豪迈抽云霄，火翻腾在燃烧，海接起那万丈涛，风吹不散云烟，花飘不。来你雪滴落在心间，月好似那天仙，踏天道废天地，斩冥王厉鬼神器，灭海皇破天逆，孤身扛起这天地，猛虎啸那龙腾腾，一把弯弓射大鹏，喊无边山无棱，天下任凭我纵横，刀山火海为你闯，万箭齐发孤身挡，鲜血随风在流淌，一刀斩断封神榜，霸天下战秦王，兵临天下又何妨，就算刀斩我胸膛，也要守护这藤墙。雪已铺满了王道路，烽火狼烟孤身渡，披荆战甲在守护，谁敢阻挡我脚步？为何脚步还未停，就是要逆天行，纵观三千皇帝陵，谁能与我肩并行？哎呀，没想到的头弄还能喊麦。哎呀，这喊麦，说实话，这回耳朵是真红了。这回怎么事儿？怎么事儿？老是红。不行，我因那个就是展示我不是我墙上的东西，我就有点那啥。哎呀，那你一直看到我，好意思。哎呀，我也想送给彤彤一首麦，可以吗？我也第一次喊麦。你看我俩啥都像，我俩笑的一样。你看，彤彤话瞬间少了。你兄弟们，你有没有感受到一种灵感，一种默契？彤彤，一二三，笑，看到没有？他立马本脸，这你看，有人，因为，是吧？你问我西厂算什么东西？现在我就来告诉你。东厂破不了的由我西厂来破，还有你听好，东厂不敢杀的人我杀，那东厂不敢管的事我管，一句话，东厂管得了的我要管，东厂管不了的我更要管，先斩后奏，皇权特许，这就是西厂。够不够清楚？
帮你江山半壁，渡你岁月蹉跎，岸边金花一粒，护你半壁山河。帮你江山半壁，渡你岁月蹉跎，岸边金花一粒，护你半壁山河。管你是人是妖，休让山河破碎。我身后这刀，休让群臣而退。不过糟糠之辈，使出救神招，让你慌张敬佩，要变绣春刀。无论明争暗斗，让你长眠不起。这先斩后奏，岂是皇权特许？这百鸟争鸣，岂能尽如人意？那几夜行，百鬼回避。哦，哎呦我的妈！不错呀。这个这件事相当不错的。我就是我你咱互相学习吧，以后咱们俩都成 MC 统统 MC 八戒。好的好的，开玩笑，兄弟们。八戒哥摘下面具的时候可腼腆了。没有没有，我现在练得很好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咱们呢，关注妹子啊，以后咱常玩，你常连我就好了。一起我连你有的时候找不着，找不着你。那你是真找不着，那这回我信了，他们没有。小狗骗你。下次他们只要来喊我，只要来喊我，我就马上给你找过去。好的好的，行，那我走了。嗯呐，那我们走了，八戒哥。白天上班都注意身体，现在口罩原因啥的啊。好的，你们也是注意安全。好，行，那我走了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好嘞好嘞，回头见，拜拜。好，我就不亲你了啊。跟我说话我有点不太习惯。那走吧你，拜拜。哎呦我的妈。你说这是谁，这来个黄毛怪，可不是，兄弟们啊。这个是谁，兄弟们，我给大伙介绍一下啊。这个我得慎重的介绍一下的，兄弟们。这个是谁，这个这样。你先用你的歌声把他们征服了，我再介绍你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会唱什么歌？来走天籁之爱。什么歌？天籁之爱。天籁之爱。咱们先别问是谁，咱们就先听着来首歌曲，唱的怎么样。来，我请这哪个伴奏？第一个。我请女嘉宾，可以站起来唱，可以吗？耳机，我来，我给你准备耳机。我啊！好，你是能听见啊？你这样，我给你那个把这个升高点，可以吗？能听见？来。哎，别，我给你弄好场景。等我唱，我给你唱，我整点专业的。好，那个贝贝，对，这样啊，你先发个福袋，那我就是给你评你的评委，来啊。欢迎八哥，来这个，开，可以开，你说，同意来。话筒唱的时候稍微对，好，来，来一首《天籁之爱》送给我运气棒，送给大家所有的八家哥哥姐姐们。欢迎百言，真好看。这个阿翔，点头都行啊。天上飞的是什么？鸟儿还是云朵？我把自己唱着。你听到了没？风里漂浮着什么？花瓣还是露水？我把欢乐散布，你收到了吗？中国爱拉松，幸福随着爱，梦想来临哟，由天来传递呀，中国爱拉松。
希望不遥远，层层歌声飞。谢谢，感谢所有的哥哥们支持。一首好听一首《天籁之爱》，送你们。天上飞的是什么？鸟儿还是云朵？我把自己唱着，你听到了没？风里漂浮着什么？花瓣还是露水？我把欢乐散布，你收到了吗？中国爱来索，幸福随着爱，梦想来临哟，用天来传递呀。中国爱来索，希望不遥远，层层歌声飞。中国爱来索，幸福随着爱，梦想来临哟，用天来传递呀。中国爱来索，梦想不遥远，层层歌声飞，希望不遥远，层层歌声飞。哎呀，歌曲完毕，掌声鼓励啊！他是在这个啊，福袋没点关注的兄弟们，给自己拉波关注。来，这个点福袋的左上角就是我，咱喜欢小宝唱歌的可以给小宝点个免费的关注啊。发福袋的就是我阿霞啊，我每天是早上9点开播，然后晚上6点啊。我感谢咱所有的八家哥哥姐们给的关注，谢谢啊，谢谢。特别好，特别好。然后也谢谢我哥哈。头发在这个在我都去看了，这个都争议，这个头发是真亮，兄弟们，咱说实话。现在的姑娘，那这头发都色都不一样，兄弟们，啊，黑黄头发不自然是吧？那整黑的，兄弟们，没点关注，兄弟们给咱妹子点上一个关注，兄弟们点上个关注。阿霞现在是16000了，16000，没点关注，兄弟们一定点上关注，兄弟们。明天唱歌，明天喜欢听歌的，他的歌曲很厉害的一首叫《青藏高原》，唱的老狠了，吞天暗地。你们点上关注，兄弟们，给他点点关注啊！对对，唱歌好听是吧？好的，你们就。关注涨停的，这是17000了，17000，涨2000，涨多少？涨多涨点呗。哎呀，挺好挺好，这是我自家亲戚兄弟们，我自己亲戚兄弟们，对吧？喜欢听我大哥兄弟们，都点点关注兄弟，都点点关注啊！有的都点了是吧？没事，坐歇会儿啊。对，喜欢唱歌的听歌的兄弟们，咱们给咱家这个妹子点上个关注，兄弟们点上个关注啊！这倒是谁呀？老魏这么明白，这颜色换的好多好看是吧？可能说有的喜欢这个黄头发，我以前头发都是黄的，最后就染过来了，年轻染个黄的，对，有没染个绿的？我染个红的，哎呦我的妈！对，没关注的兄弟们，关注一下兄弟们，就是顶人气啊！每天直播，兄弟们走自家亲戚直播间三五个人，兄弟们就是刚开始直播，兄弟们明天去看看，兄弟们刚开始播，对阿霞再顶个人气，兄弟们喜欢听歌的去看看，也比如说刷什么礼物，咱我从不要求我的粉丝去别人家里去啊，都给那个大哥支持，给那个姐姐支持送礼物，说兄弟们你们给我刷礼物，都天天。都我老朱的心里都不得意了，我还阻止你们去给别人刷礼物，那都是扯的，兄弟们。所以说我的粉丝兄弟们，我喜欢看谁哥几个，自己去每天去看看。还是一句话，你们的票我都不舍得去让你们去给我这么刷，给我就薅你们。我不希望别人就是利用咱八家人的这种性情劲儿去薅你们，能懂我的意思吗？哥几个懂的话打个一。
那永飞呢，永飞为什么有这么多铁粉，有哥几个挺我，我一定要做给兄弟们试看，这才是对的。以后这今天有个大哥给我发私信啊，一个主播给我，有一个女主播给我发个截屏，是一个女主播的大哥啊，说有你要去涨粉的话，你去白姐永飞那，谁撒谎是儿子的，是这么说的啊。去涨粉的话，去出名的话，你去永飞直播间，人家屋里一个黑粉都没有，人屋里全是一帮情谊的老哥们儿。这个姑娘呢，还给我截的屏，是这么说的啊。我给大伙念一下子，但是我挺感动，兄弟们，我感动的不是这个姑娘夸咱们啊，感动的是这个咱一个大哥能对咱这么高的评价啊。我给大伙去念一下子啊，去念一下子。当时我感觉到我心里真暖暖的啊，你看啊，暖暖的，这么说的啊，八家人才是正能量，直接给你点赞都破百万，这样的人少找少有，人家格局好大啊，这第一个夸咱八家人的啊，啊，好像，不像别的主播啊，这话咱就撂下了啊。第三句话，八家人没有黑粉。八戒也从不坑票，刷了还要说停。这在我待过一段时间，他老不让我上票，我都郁闷。这大哥又说话了，这样的主播多交点是好的，良心。说句实话，哎呦，谢谢哥，谢谢念真哥啊。谢谢念成哥，咱对谁都是没有说就是虚心假意的心去坑人家大哥坑人家票的人，咱不是，对咱一个好咱还人十个好，八家人都是这样的人。所以说有为每次直播都有一种什么呀，就好像我就是那种群中之龙，不是说我多能耐啊，就感觉身后有好多花瓣在包住着我，就像八家人这帮老哥们一样，我都中间哥几个把我护里面。互联网我没有运营，我也没有财团，也没有所谓的回流票啥票的，我只有这帮八家人。所以说每当夸我的时候，我不是说我自己有多能耐自己多牛逼，我给八家人伸个大拇指，这是我想说的。所以说每天我下播都会跟你们说这话，咱说的话虽然还是一句话，老演猪八戒的时候就调侃，可能是有大哥看不惯，真正的兄弟们都能看得懂我们为的什么，而不是为了我一场直播能坑大哥粉丝多少米。我们的一场直播是让对方能给咱们演节目，演更好的节目。所以说每天打完一场 PK 打输打赢，我就希望对方的主播咱呢给大伙去演节目，让这帮粉丝们支持咱的朋友们没有白支持咱们啊。咱们老踢没有，可能说这我再说一遍，兄弟们，现在的规矩很大，就是群规嘛，就是群里面三十五天15工作日不讲话，他官方自动清零。你看我的群现在没一个满的，他自动清，希望哥几个理解，兄弟们啊。所以为什么八家人粉这么铁？所以说永飞我也护，你说我有的时候我自己哥们儿我都不想让你们给我去打票，干是个干那个，除非有了大仗了，兄弟们。也谢哥，谢念成哥，谢念成哥，念成哥，我关注你关注不上，你老是。可以了，关注上了，拉倒，你老设定给念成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就这样的。就是说我玩互联网是米才挣不多，我可能说一晚上直播没有人家一场 PK 挣得多，但是我问心无愧，我觉得我的直播让更多的八家人能够开心能够快乐。所以说我一停播这帮兄弟们找我，全网你看哪个主播停，别的粉丝你爱播不播拉倒，人家不管你。你看我的粉丝不一样，只要我一停播，满地方找我，满屋里找我，说明了什么？我们家人仗义，对我好，八家人还你十个好；对咱不好，你是老爷，你就是你八十级六十级，你刷天天华子，对不起，八家人不给你好，是这样的人。我们家人什么人，兄弟们？高不攀低不踩，只要一个情字在，那都是兄弟，都是好哥们，义薄云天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就是我家的这帮兄弟们。嗯，我能说你心坎里去，兄弟们。所以说每天播着我也没有压力，这帮不好不好都是这帮哥几个，都是一家人，看看不看我都想得慌，真把我当做自己的孩子自己的兄弟，兄弟们。还有这样的男哥们，我从不看别人直播，我就看老朱自己直播，这是一个老哥们。还有
有飞停播，停播也好，停播一天也好，我出门转转，我感觉这一天看别人直播看了四五场，看了四半小时，还没有八家的这帮哥几个玩的得劲，玩的开心，好多人都这么说的。也好，偶尔停播，你们也出去也放松放松。今天看我也更想跟你们留点时间出去跑跑啥的。嗯，八家人义薄云天，恨不得把你挖出来。我昨天吃完饭，我就打了会桌球。我看一边倒球一边看着我群里的信息，哎呀，这帮老哥几个，特别是咱家群里的人，我操！我说看他直播，我酒都戒了，现在一喝酒我想吐。看他直播，我打牌的瘾都戒了，现在一打麻将头疼。一梦云天，一梦云天，兄弟们啊！然后呢，我有个。谢谢哥，谢谢健身哥，哥，谢谢哥，来日方长哥，有啥事你给兄弟说啊。这样，兄弟，我有个事儿，咱家人兄弟们啊，马上不快天冷了嘛。哦，我想呢，也是朋友介绍，大哥介绍，想让我带场货，我不会带货，我说我也不会整。然后呢，我小舅子呢懂这个鞋服。我想在这个月底吧，我想做一场八家人的专场啊，咱可不演戏不剧本，不说去买货啥的，想做一批就是品牌的鞋服，兄弟们，品牌的衣服，品牌的鞋，咱也不说是什么给粉丝们发福利啥的，我敢说我做的事儿一定让咱们自家人都撑大拇指。我也不想过带货，我就是我小舅子不搞鞋嘛，这我在我联系的一个大佬，品牌的东西，就这想就是那什么，想缺鞋缺衣服的兄弟们，你们到时候可以来，缺衣服缺鞋的兄弟们，老朱给你，八戒给你长眼，给你在旁边给你看着，给你把光，很好是吧？对，就熊二，就熊二座，就熊二座，我。你指着我去给你带货，老板都得吓死。说实话，兄弟们，哥几个，咱不扒瞎，兄弟们，在熊二家买的东西，快一年了，兄弟们，鞋问的衣服，说实话，怎么样？咱说句公道话，怎么样？你们评价一下子，我谁都不信，他说我都不信。我每天问他，客服有客服吗？回信息有退货的吗？肯定退货，我都这么去说话。我最大的目的是在你们身上，你们说好整不好。就别说我小舅子了，我亲爹亲娘我都不整。真的可以是吧？我整点卫衣，我打点自己的 logo， 义薄云天。最好找个品牌的。你像我现在再说一遍啊，咱屋里呢，你想有厂家的，必须得便宜。你特步呀，安踏呀，李宁不动。那个贵人鸟啊什么什么的，就品牌的东西你我不要出场费，我就想让咱也坐一会儿，让兄弟们能够感受到，能打我的 logo 最好的，能让我们这帮兄弟们支持我，不白支持我。那好的，得换是吧？就冬天的就是鞋呀，卫衣呀，羽绒服呀，你看你老朱找的东西，兄弟们，我敢说第一产品得过关，第二便宜，不便宜不买，市场价100，你必须给我好货不过百。有人，你卖的158168到我这里，你必须不过百，过百，那不是八家人，不是。这有点狂啊，这有点狂。买是吧？对，咱们呢，我也不是带货主播，我也不想走带货路，就是什么呀？看这帮兄弟都给自己粉丝走谋福利啊，这福利啊，我也不知道人家是真福利假福利。我敢说，我做的事儿，我可以让全网的人来看，让全网的粉丝来看咱们做事儿，啊，这是自家粉丝啊做福利，最后一查赚粉丝们一单赚人家七八十，哎呦我的妈，那不是福利，兄弟们，老朱敢说实话，打着福利，兄弟们，那哥几个兄弟们我给你赚福利的吧，对，30块钱进的卖给你们99，那是扯淡，那是坑人，不是，那不是坑人，那是人手段，我不这么玩，反正到时候看吧，兄弟们，还没确定，我现在正在找品房。就让熊二学校找一个有能力的大厂，就是这个特步呀、贵人鸟啊的这些大牌子，衣服一套啊，一套鞋
谢战哥，给战哥点点关注，谢我战哥，好了战哥，好了战哥，别杀了哥，别杀了哥，对，对对对对对，你们可别这猴，一猴五个百，我小的媳妇都不愿意干了都，一说猴五个百他就哭，那鞋130斤的，到家拿货到家139，哎，一单那是纯纯坑我了，呵呵，三我儿子的，一回鞋是。啊，120收的，120他买的120，连打包邮费、人工花130多，我就有卖水的，卖500单，疼死了，都哭了都。买那些不错是吧？嗯，是吧？够就行。我到时候兄弟们，我还是希望咱们哥几个听你们的，你们说啥就是啥，我听你们的，嗯，是吧？我们家人这帮人兄弟们，咱不整的演戏卖货让兄弟们去买呀，咱不整。我也不是卖货的主，咱也不整不明白什么这玩意儿。我就说便宜不便宜吧，一样东西你卖10块，你能不能给我5块钱？给我就买，你卖不给我拉倒，就这么简单。不整那些就是猫路的，就是哎演戏剧本套路，你俩整不的不成。对，好了，哥几个，你穿的鞋就很好，是吧？嗯，我还是娱乐，我演猪八戒就是我小舅子搞这个嘛，咱也去看看，咱也去整整，咱让我小舅子这个小舅子给我一年了，兄弟们，光说给他买货，每一场都亏。但说实话，兄弟们，这都现在都是撒谎是儿子的，兄弟们啊，你像我大舅子小舅子现在中午就说了，他都想借钱吃饭了。我说你这么可怜吗？哎呀，长得我挺难，我还想顾着粉丝买的便宜，我还想一想呢，哎呀，所以说兄弟们，找到好东西可以适当的加一点，一旦加个10块8块的也可以，做生意人嘛，也让人整点。所以说我，但是呢，加钱可以，我一定要好东西。嗯，鞋不行，我穿不坏。哎呦我的妈！品牌估计弄不成，我现在。我你看，我就有能力，因为有能力谈嘛，能谈大厂，我谈大厂，谈大厂。因为你像我的这个身段呢，在你们心中就是有猪，在他们带货的心目中，咱也是个小主，也是个知名人士，我可以谈，就谈价格了，兄弟们，东西可以找，就谈价格了。他100斤的，我可以说115、110，咱可以做。啊，最后呢，我再整个好货不过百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能干出这样的事儿，我一单给你们贴个10块钱，你看儿子撒谎，你看谁要不敢干，谁是王八蛋，我真敢。但是100斤呢，你来给我99，提前我出，你看我敢不敢？不整，20多，我整你们多，兄弟们，你还不如给我送我人气票，给我送我礼物呢，还不如坑你们礼物呢，挣你们这么多。对吧，兄弟们，你要说我一单让我挣你们30-50的，我的妈呀，那我还卖什么货？我直接一躺，哥几个给我送礼物，还不如问你们要礼物呢。不整那一套，要做就比人便宜，比人好，这是我的性格。那整的一单挣你们几十元的，差，哎，挣3米、5米、10米、8米的我可以，你让我挣大钱，我不适合卖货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哥几个，走，下播了，兄弟们，明天8点。昨天刚停的播啊，10天之内不停播，干到月底。我一个月只停3场播，3天，一个月只歇三天。这是第二天，月底，这今天是多少号？今天是23号。哎，放心吧，不停播了，兄弟们，走了，哥几个下播，明天8点不见不散，兄弟们啊！给榜上哥几个点关注，兄弟们啊！1月3次，一个字，我要硬个义薄云天，兄弟们给背上。耶，我身上有个胡子呢，刺绣，这个义薄云天就是运动服，厚的，冬天冷了嘛，还最好是品牌的。屋里有个大品牌，认识大品牌的这个工人鸟啊、特步呀、鸿星尔克呀，你可以联系我。我薄利多销，我跟你说，你挣的少，我帮你卖的多，但是呢，我不要出场费，能便宜就便宜，就是你别的网红出场费啥的我不要，就是你就给我便宜就可以。互相穿大鸭子哥一个啊，走着哥一个，新歌现在正在整，新歌不是一会儿半会儿能整好的，你得录好，
还得上传，还得往人家从歌手你还得打过来，得时间里得长。嗯，走首歌，几个兄弟们啊，都睡吧，兄弟们都睡吧啊。对，去人家徒弟直播间转转转会，兄弟们，我下播了，兄弟们下播了，哥几个啊，拜拜。新歌快了，这个新歌你得等啊，你得唱新歌，还得出伴奏得做哪个音哪个调，大家都得做。出歌可不是那么快的，兄弟们，你还得找好时间去发行。爱你们，拜拜啊，想办法做人气。哎呀哥呀，我在做，我今天晚上19000人卡了将近一个多小时，给人甩10000人，咱直播间还有19000，你说我这边有多少人吗？不就得这个了，不觉得人气的兄弟们，你们就是我的人气，你们就是我的天我的地，给我10万加，我说实话，给我10万加，没有给我这10000贴粉，我得劲，兄弟们，这天发誓，就10万加我可以都不要，但是10000多8家贴粉我肯定要。走着兄弟们，爱你们。